来吧，新玩具《机械入侵：工程合体》的第2盒啊！之前也是看到很多玩家在催更，我也是跟朋友那边先搞过来了2个样品。当然，目前还并非大货的阶段，可能在一些细节的地方还要有修改啊，所以我们只是来简单的看一下它的设计如何。360度环视一下，其实每个面做的都还不错啊，有模有样的。有一个小细节需要注意，变成车型的时候，下方这2块要往上推一下，卡到位。 侧面这里有一个小的翻板，记得要把这一块立起来。底盘来看也算是比较整齐，枪还可以收纳到空间里边。橡胶材质的轮胎变形到位，6轮滚动没有问题。上方这里的吊钩用了齿轮关节，左右旋转。透明玻璃是磨砂的材质，前方这一块用了涂装的效果。 吊臂可以伸长1截，里边也有银色的涂装，钩子也可以来回的旋转。之前我们有玩过前2款双臂的成员，就感觉这个系列的设计变形逻辑还是比较简单的，很好理解啊。所以呢，这一次的吊钩设计的也不是很复杂。我们先把这一块的护栏打开，双腿挪开位置，这里打开中间的插扣，稍微的挪一下。 然后把这2块面板翻出，腿部一个 Z 字折叠拉下来，中间的连杆是合金的零件，将这里插住，然后把这块板拼齐，包上，里边都是有卡扣的，把这里插结实了，再把这一块护栏结合上来，从外侧这里往出翻脚丫子，双段关节连接，这里的扣子插结实了。 脚尖儿、脚后跟翻出来，但是也不影响接地啊。另外一个左右接地的轴在这一侧。那腿部我们现在就处理好了。我们把这里的扣子拔开，在里边这儿锁着2个孔，拉松，然后90度翻转开。手臂侧面这里的小盖板90度折下去，接着顺着2头肌把胳膊转到正确的方向。 上方这里紫色的胸板左右扩宽，从侧面看，背板这里往下弯折，同时的脱开这2个扣子，然后整体的往下翻。上面紫色的零件旋转90度，接着把脑袋顶出来。这里的一个 Z 字往上套，后边的扣子全部插齐，前方这里的胸板再往下翻，整个把胸口做出来。哎。 小枪中间有一个滑道，把它拉长。那么好，机械入侵的这款吊车就是这么简单高效的变形完成了。其实我个人感觉啊，变形的这种尤其合体玩具啊，它的单体不要设计的过于复杂，不然的话，第一个你到时候组合的契合度可能会差了些意思。第二个，玩家也没有上手把玩的那种爽快感嘛。而这一次机械入侵的这一款吊车，我觉得设计难度非常的舒适啊，它并没有做的很复杂的结构，但是2个形态竟然还原的还不错。人形可以看起来这个美型程度也是很帅气的，身材的比例非常不错。侧面看。 吊钩也是支在地上，可以作为一个第3条腿的支撑。其实说起来啊，如果你把它贴着画，稍微的会有一些后仰，毕竟后边的这一块太重了。也是把它撑一下吧，这样会站立的更加稳固。从后面看，各个角度，甚至腿部的内侧这里，所有的头胶空洞全部也是用盖板堵了起来。 身体的高度到头顶在22公分左右，也算是一个可以配 MP 比例的身高了。小枪中段的部位有一块强力磁铁，对着脑袋吸一下就可以把眼灯点亮。整体来看吧，不论是头雕还是胸板的细节，这些细节刻画都是做的可以的，非常的漂亮。 而且这一回腰部侧面这里也不会出现特别明显的头胶空洞以及贯通光的现象，整体的完成度还是非常不错的。头部球形关节可以来回的旋转，电池盖子在后方这里，肩膀的可动这里也是双段的关节，范围还是挺大的，来回的旋转，各种的关节轴该有的也都有啊，拳头也是可以旋转的，但可惜手指是做了一个洞洞的手。 毕竟这个东西的成本放在那里嘛。腰部这一块的花纹其实是合体大头的脑袋顶的部位啊，把这个也是半镂空出来，作为一个细节的刻画，这个想法也是非常不错的。腰部左右可以旋转一定的幅度，
裙甲可以往下翻。但现在这个样板的时候啊，这个地方原先是有2个板子的，也是得把它剪掉了。这个在大货的时候肯定会被优化的。前踢幅度非常大，后踢也完全没问题。侧踢这里做了齿轮的关节，但是可惜因为涉及到合体的一个关系啊，这块前后并没有做成齿轮关节。大腿左右可以平转。膝盖这里齿轮关节可以弯折到90度，脚底的接地关节也不影响，所以这款吊钩在单体方面的完成度，我个人感觉还是非常不错的。再加上简单流畅的变形，就能让2个形态达到这么好的一个完成效果，确实好感度加分不少。我们再来看这款拖斗，大大的轮子，同样为橡胶材质，滚动起来也是非常丝滑的。在后边的马槽部分，因为这里边装了2只脚，所以空间并不是很大，但是也能看到一个凹度下去。上边的这些涂装细节铭文做的也是非常漂亮的。从正面这里看，保险杠前面的格栅刻画的细节，还有这里小的楼梯，也能感觉到这辆大运输车的一个巨大感吧。同样，侧面的这一块是合金的零件。底盘来看也是整整齐齐。那我们也是进入这一款很好玩的一个变形过程。首先把侧面这里的燕尾锁打开，后面这里的扣子打开，插住。接着打开这一块合金零件和大腿连接的插扣，轮子下方的插扣，把这里全部卸松以后，整个的板子旋转180度挪到后面去。后轮拆除完成，前轮这里左右打开这个地方连接的小插槽，我们就可以把这块紫色的面板整个的往前翻，打到这面来。底盘下方这里翻上来这块裙甲的零件，枪收纳在裤裆中间的位置，在里边这个位置也是隐藏了强力磁铁的控制头灯位置。从侧面看，我们这个时候就可以把腿顺着齿轮关节2齿掰直，接着腰部往下放，翻下来的同时，顺势把中间的这一块带了下来。我们拉起来中间的连杆，往上翘一翘，腾出来更多的空间，顺着下方的关节轴旋转180度。此时双腿中间的插扣就可以打开了。大脚丫子顺这里翻折180，再根据小腿下方旋转90度。立过来，腿部后方这里的插盖直接扣合，那这一条腿我们就变好了。接着来看上半身的变形，抠着拳头，这里往后掰90度，注意这里边前后有2个插件的位置啊，小的这一块还挺薄的，双关节搓一下，把它拉到上方去。从上方看，顺着顶棚把侧面2个的卡扣打开，往下旋转。手臂后方这里有个空洞，翻起这个盖板堵住窟窿，拳头转正。背包的结合很有意思啊，注意层次顺序。首先后背这2个竖着的插扣扣住，然后这一块有一个 C 型，整个的顺着中间套过来。把这个凹槽翻过去，正好用这个框子框住紫色的零件，脑袋也顺势从里边抠出来。接着左右的2个轮子往后压，这里边还有2个小边缘搭一下，咬住这个 C 字的边缘，这样算是固定好。最后用合体的裤衩做成了拖斗单体的胸甲，注意根部的这个连接的关节，中间这里还有一段轴，用手指头顶一下，把它拉到上方。这个时候再往上贴合，这样的操作过后，左右的这2个扣子才能刚刚好对齐。多出来的边缘90度往内折叠，同样一个非常简单高效的操作，这款拖斗也就变形完成了。来，继续360度看一下这次的人形，也是非常不错的一个展示啊！各种角度来看，遮盖的严严实实，美型程度竟然做得还很好。我很喜欢这一次设计，用合体的这个裤衩做成了胸甲的一个折叠，很有创意的一个设计。
并且这款拖斗最值得我称赞的是，它是一体变形出来的。这一套主打的就是一体变形合体，但是在人形阶段和车型阶段保证的都非常好，可以说三形态兼顾的非常不错了。刚才我们看了非常不错的一个完成度，而人形状态下，但并没有出现那种非常宽、壮或者胖的一个表现，更多的是会让你觉得这个拖斗的身材比例会显得很壮硕，而不是单纯的胖。最直观的表现就是，当你和其他成员摆在一起的时候，毫无违和感。这一点在完全一体变形的大力神设计里边其实是很难做到的，这也是现在为什么很多第三方设计要做裤衩、要做配件合体的原因之一。你想要保证最后合体的完整性，你就得舍弃掉一部分。所以我们举一个最现实的例子，就是用 IDW 的大力神和 SS86 的大力神来看。曾经的 IDW 大力神为了保证一体变形合体，拖斗会做的那么的宽，跟其他的成员格格不入，比他们大了1个半。而到了 SS86， 现在虽然还是个灰幕，但明显的能看出来已经换成了裤衩配件合体，肯定也是为了保证拖斗最后变成人形的一个小队成员的一体性。所以可以说，这是合体金刚，尤其大力神这一套产品设计过程中非常难解决的一个问题，竟然这一次在机械入侵上面得到了解决。可话说回来，虽然这一套等于是手脚互换的，和我们概念中大力神的意思不太一样了，但就看主体现在人形的一个展现状态的话，我觉得这款设计或者说它最后的解决方案可以给到一个很高的分数了。同样用小枪控制磁吸灯，打开眼部效果，这个头雕做的也是非常不错的，多多少少有拿捏到几丝拖斗的神韵，但是也做了一些美型化的处理。头部同样为球形关节，但是这个左右旋转吧会被肩部的造型零件所限制住。背后这里的背包设计本身来说挺有趣的，但是这个 C 型框子框过去以后，背包的这个厚度其实也完全在接受的范围之内。同时它在背包里边还做了一个不错的造型展示，让2个轮子背在了后背，那还起到了一个锁定的作用。肩膀为左右不对称式的造型，可动方面同样2段关节抬臂，360度旋转肯定会被后边的轮子所绊倒。2头肌左右旋转，胳膊肘屈臂130多度，手腕可以旋转，但可惜同样是动手，并且手臂的后边这里有头胶。还好的是变形过程中小臂的空洞，想着用一个盖板给你遮了起来。胸口设计就像我刚才说的，是这一次拖斗里边我觉得设计最精妙的一块，用人形的裤衩折叠框出来一个胸甲，还不难看，非常的帅气。并且为什么这款拖斗会显得不胖而是很壮呢？因为它做出来了三角胸，这个腰部的曲线做得很好看啊。腿部就显得很粗了，毕竟要涉及到最后合体阶段的一个稳固度吧。但是这些片儿包下来折叠到腿部啊，其实多多少少会有一点累赘感。考虑到它是3段的变形设计啊，再加上最后的完成处理效果都不错，所以腿部的这一块完全在接受范围之内。腰部左右可以旋转一定的幅度，大胯这里前后活动就全部变成了齿轮关节，大腿左右旋转360度，膝盖齿轮关节折叠90度没有问题，脚丫子左右也是整脚的接地。那2款单体的部分展示完了，我个人感觉还是非常满意的，在并不困难的变形过程中能达到这么理想的2种状态。这2个我个人来说尤其喜欢这一款的拖斗，前一套2个的单体或多或少肋部这里的空洞，脚底下的这些空洞还让人觉得似乎有一些廉价，而这一套产品如果说要卖到跟之前同样的售价的话，那这2款可做得太良心了。单体素质的表现已经这么高了，我们来看一看这一套的合体表现怎么样吧。我们首先来看武器组，这是目前为止的4款枪。我当时还在说这个东西肯定会组合起来的，后来我研究了一下，拖斗的枪作为主体，把这2个豆子插上，然后呢这一块我发现侧面这里还有一个扣子，顺着这里插上，这个拉长以后把前边的握把90度隐藏起来，这个明显就是大炮的炮口了。但现在这个位置结合不上，我相信应该还会有一个成员的小枪这样去连接一下，而这里又显得有一些单薄，应该还会有其他的一个枪从这里夹合一下，把这里加厚，或者说在上面再加出来一层。
最后的成员腔组合起来应该是这样的完成效果。我们先从拖斗开始编起吧。整个胸口打开，裤衩子给它拉出来，哎，背包拆开，脑袋给它回收进去，这一块要打开，然后胳膊往上回收，上面的这半个就变回到车型状态下。这里结合两个大的插扣，盖板打开，这块放下来，回归，注意里边的扣点插合，这里要全部的让进去。好，结合稳，插住。接着把前方的这一大块的面板旋转个180度，从里边这里看，翻起来中间的这个挂钩扣子，然后把两个轮子贴合，翻上来，左右这两片小翅膀再打开，就是最后合体的大胸甲。这一回在旋转的时候，就要连带着腰部这一块零件一起旋转个180度。旋转过来之后，大胯旋转180度，再反着拧一下，让这个大胯扩宽。这个的变形操作方式啊，有没有想起来？像不像藏王阁的冲云霄？也是这样，将大胯伸宽。接着继续调整中间的这一块连杆，这回要把中间的转轴往下顶，顶下去之后往下回归。注意看黑色零件的边缘有一个插槽，把这里对齐插住，这个算变形到位。而最后完成的效果呢，其实裙甲和胸甲之间是对齐的。如果你发现中间这里错开了一个缝隙啊，那是你没扣到位。这个时候我们再顺着大腿的平转关节把它扭到正面来。腿部这里打开后方轮子的卡扣，合金的零件180度翻折扣上去。接着整个绿色的腿板抠开里边的扣点 ，Z 字往上贴，前方这里也有一个大的插扣，后方这里继续和腿部结合锁上，然后小腿顺着这个关节继续90度折叠回去。现在这个位置露出来的就是它和腿部连接的扣点了，到时候应该是这样插上去，然后左右锁这个豆子，应该也是一个挺结实的稳固效果。但是呢，目前我们没有腿部嘛，我们就用拖斗的两只脚先折出来，这样摆放。其实看到拖斗承载了合体的挺大的一块部件，半个胸、肚子、胯部、双腿，而在这么大的一个合体中间呢，拖斗的那个人形还能保证的这么好哦。更关键的，还有一体变形的胸甲也在拖斗的身上。所以我说这个设计理念，别看它简单，但是很高级。来看吊钩的合体方式，基本上后半个就是回归车型，但首先我们先要把这一块旋转个180度，胳膊旋转90度，让轮子贴平，然后记得小臂后方的这一块盖板90度贴起来。打开胸口的位置，后背这里的锁扣拉开，脑袋顺着里边贴回来。这个时候再往回滑这个扣子的时候，会发现原先车型是插竖着的两个扣子，变合体形态呢，这里有两个燕尾的滑槽，顺着这里滑进去的，打成平面。接着腹部这一块的造型零件直接往后顶一下，顶出来合体的大脑袋，胸口左右两侧翻起来连接的卡槽，接着手指顶进去，打开腰侧紫色的盖板90度叠一下，前裙甲我们翻开，中间这里的一个插扣位置，主要还是来玩腿部的变形。腿部这里先把齿轮关节掰直了，然后顺着大胯这里有两个挂钩，在胯部里边的位置把这两个尼龙的挂钩打开，然后脚后跟脚尖收纳回来，整个的把脚板卡在车的侧面，打开护栏侧面两个卡扣，这一片面板拉起来，顺着这里折叠。接着整个的打开以后，把这一块的双关节往里搓，搓到什么程度呢？这一块的平面贴到里边去，
呈现一个这样的姿势，也就是大腿和小腿呈现一个90度的内收夹角。这个时候我们翻到内侧，腿上还有这些板子啊，我们把它都叠起来，也叠成90度的夹角，折叠回去，贴合到里面。好，这条腿我们就变形完成了。现在就是一个变完的基本姿势了，但是现在全部都锁不起来，因为它需要的锁定位置都在拖斗的身上，环环相扣的结合，我们一点点来操作。把这2条腿也是腾开空间，拉开，顺着这里边的2个凹槽贴进去，往前滑动，把第一层关系先锁死。接着顺这里看，这里有2个7形的挂钩，我们把大胯这一块收过来的时候，里边其实是一个滑道，顺着这里扣进去，跟腿部的这个关节借一下位置，顺进去以后往后滑，这个时候就锁死了，很结实。背包还松着，我们 Z 字折叠往上贴，这里边有3项的插槽，我们把它结合，这一块夹住。你以为光靠下方这里的2个挂钩就可以挂得住吗？不可能的。这一块打开，里边的和肩膀连接的合体关节翻下来，这里还有一个插扣啊，记得把这一块也插死它。然后吊钩的2个小臂90度往下翻，这里会握住这2个小豆子，用拳眼转一下锁住，哎，就等于上下有了2个维度的咬合。此时我们再给它加一个维度，把这一块转上来，这里又有一个挂槽，护栏这里又有一个3维度的结合。刚才翻起来的这块面板往内收，第4维度插上。哇，这个背包现在就锁得很结实了。但是因为吊钩也是一个不对称的造型，所以这里出现了一个窟窿。没错，还有一个板子翻下，再把这个窟窿盖上，细节都想到了。脖子后方这里的窟窿，把这些零件翻下来，搁上。最后就是结合这个胸甲了，但是我又发现了这一套设计的一个疑点。当我在翻开这里的时候，会出现一个非常粗壮的圆装，很可疑。因为在变形到车型、人形还有合体形态都用不到这个插装，具体后边它是干啥用的呢？目前不得而知。但是我想这一套应该还埋了其他的一个结合彩蛋吧，所以这一块大家留意一下。当把这些关节都翻过来的时候，左右胸甲这里有2个凸点，其实只是定轮子边缘的位置啊，它起不到固定的效果。关键的位置在刚才翻出来的这个钩子锁定的扣。那么的机械入侵这一套工程合体的主体2位成员合体效果就是现在的程度了，可以说合得非常结实啊！我真的没想到，在一款这么简单设计的变形结构之上，还能呈现出合体的第3形态，非常不错的一个契合效果。环环相扣的锁定，让上下半身结合的十分稳固。最关键的是，美型程度似乎也不输。一体变形的大胸甲和大裙甲是拖斗设计上边最亮点的存在，而吊钩呢，也不是像我们记忆印象当中左右半个这样对接，更多的像是曾经玩过 DX9 小比例一体变形的大力神，也是2条腿放在了胸的左右两侧，跟那个有异曲同工的效果啊。但这一套毕竟合体完了尺寸很大嘛，所以在一些细节的地方做的也是足够细致的。这个时候顺势把我们之前的2款成员也可以给它挂上了。但唯一可惜的就是像我们之前说的，这一套的设计的双臂和双脚，在我们概念中的大力神印象是完全掉了个儿的，而且目前并不知道手脚能不能互换啊，也没有消息放出来。其次呢，就是多多少少还是会觉得这个手臂显得有一些短，或者说因为太粗壮了吧，显得不是那么修长。如果说这一块能加一段伸缩，再抽拉出这么长的一个腰部的话，哎，手臂到这儿，这套的美型就会更加的漂亮了。可还有一点让我惊讶的是，就算目前没有双腿的合体成员，仅凭拖斗的2只小脚丫，这个上半身竟然撑的是如此的稳定。唯一让人感觉有些违和的就是目前这个身材比例啊。
不对，我重说啊，是大力神在 cos 黑猩猩队长。来看合体的头雕，造型方面来说，做的也是和大力神的那种感觉很像的。同样用磁铁吸一下，眼灯这里会被点亮。打开脑袋，里边也可以翻出来墨镜给它戴上。是不是就更有那味儿了？除此之外，背后的吊钩还可以折叠到前方来。侧面这里有一个蓝色的透明零件，打开。上边还有一些瞄准器的刻画，这个头再往出拉一截，顺着里边抠起来这个炮口，关节折过来插上，就可以把吊臂变成肩炮的样式。哎，从这里还能瞄准，哎，这个设计其实也是非常有想法的呀，很不错呀。各种玩法、性能上面这一套都属实了，拉满的那种啊，完全零配件的一体变形合体，身上有合金零件，有齿轮关节，武器全部能收纳，合体的时候小武器还能组合成合体的大枪，非常简便操作的变形结构，却能达到3个形态很不错的理想效果。最终完成的合体虽然手脚和我们的概念当中进行了互换，但最终完成的效果似乎也并不差。做工用料材质，想必玩到了前2款的成员们心里边应该有大概的数了。说实话，这套材质摸起来啊，非常像曾经的 MT 大力神的那种手感，简直一模一样。所以让我个人感觉意外的地方是，它出了双手之后，直接就给你把主体放了出来。一般来说，第三方的这些公司啊，都是会先出手和腿，最后出主体。能把主体先做出来，也是证明自己对这套产品有足够的信心。所以，如果你觉得第一盒的2款手臂的成员还不错的话，当你玩到第2套的主体的2个成员的时候，我相信你会对这套产品有更大的好感度。我最点名表扬的就是拖斗，支撑起了最主要的主体核心的部分，还兼顾了人形的美型程度、车型的完整性。最关键的，一体变形的胸甲在合体完成下效果非常不错，虽然前面的2个大轮子在这里露了一点点的边儿，但是完全在可接受的范围之内，同时增加了胸甲的这种层次美感。一体变形的裙甲在人形状态下还变成了自己的胸甲折叠起来，不论是花纹还是零件隐藏程度的一个取巧性，都是值得点一个大大的赞的。所以机械入侵的这一套工程合体部队，在我这里能给到一个相当高的分数，甚至于目前还差2款成员并没有出全的情况下，我都可以把它列为今年玩家的必买款产品之一。别的都抛开其次，性价比这一块，这套绝对是拉得最满的。那么得嘞，机械入侵的吊钩和拖斗的内容就是这样了。各位感觉这一套的设计如何呢？欢迎在评论和弹幕留下你的观点。当然，目前这一套还是试模的样板阶段，并非最终大货的素质，相信大货将会带来更好的一种体验吧。那这期我们就玩到这儿吧。